姨好，你可真乖。一心，你考多少分啊？我这考了95呢，都没考好。啊！我要是像你这么学，没考100，我都怀疑我脑子有问题了。不好意思，一心说话不好听，我去给你拿点零食。阿姨，他居然推妹妹！你怎么张口就胡说啊？明明是你不小心推倒的。你什么时候变坏了？这个家容不下你了。已经通知你妈来接你了。我自己的孩子，我最了解，轮不到你来污蔑。哇，终于出来旅游了。食才行，直接点外卖吧，省得跑出去找。吃完正好收拾下再出门。太阳好晒啊，走在外面抓一跤都会烫伤吧。睡个午觉再出去吧，正好姨姨也困了。一觉睡醒，天都黑了。再不出去玩，你们的旅游攻略都白做了哦。可是酒店房费也交了呀，不睡也浪费。哎，旅游不就是换个地方睡觉、吹空调、吃外卖吗？请帮我订阅一下哦，谢谢。